咱國內已經有8批烤地油驗到苯偏比超標，也這些烤地油攏是對嘉義的原村製油廠來，業者已經停業配合調查。也是按專家表示講煎烤地油的這個過程溫度無到100度，無啥會產生苯偏比，就要趕緊釐清講這個原料是毋是有高溫烘過，進一步對原料制定規範。上北市又閣查出有2種烤地油的苯偏比超過標準，同款攏是嘉義的原村製油廠大港大料生產。衛福部長趙仲良講，來源有可能是中國的烤地址，衛生單位也閣佇咧繼續調查。專家講，原村大港是用95度冷壓製造，溫度無懸，無啥可能產生苯偏比。要查看原料是毋是有烘過。直火烘乾，就是說直接燃燒產生的那個熱氣，直接噴到這個油脂身上，這個是目前學界跟實務界發現最容易造成苯偏比的主要原因。檢調查出大糖佇咧5月就通報中聯油品苯偏比超過標準，大家就想講大糖的產品是毋是也有受到影響？大糖發聲明講有問題的原料無炸斷去，因也毋是食品安全衛生管理法規定的通報義務人，甲南橋這掛廠商的情形無同。大糖今年已經檢驗32件原料加大豆沙拉油產品攏合格。這批原料油從來沒有進入台糖廠區以及相關製程。中聯311油槽的原料油，食藥署在中聯查廠時已經有掌握，並且封存沒有外流。依據食安法的規定，這批原料油如果有問題，通報責任屬於中聯。涉案的中聯廠長陳明榮昨夜獲大量電視解裁定，收下禁見。在野立委批評中聯油脂參加食藥署7個測試的專家會議代表，就包括陳明榮，質疑伊參加這場會議是不是有內情？油廠的廠長也都參加食安匯報，所以這裡面到底出現什麼問題？到底誰在幫中聯做門神？相關說法將業者列席說明混為參與專家決策，與事實不符。外界所稱政府護航業者或存在所謂門神情勢，絕非事實。食藥署已主動將當日會議記錄、相關影音及文件資料全數函送檢調機關。食藥署講，中聯公司的人佇咧7個測試列席的時陣，也無予司法機關羈押，而且中聯公司代表只可能負責說明案情，並無參加專家討論甲任何行政決策。記者綜合報道。